受到这波寒流的影响，加上水汽充足，目前记者所在的位置就是在宜兰的大同乡跟台中和平的交界处，也就是临近思源雾口以及南山地区。而从这边你可以看到，所有的树木以及凉亭的屋顶上面都罩着一层白雪。面对寒冷下雪的天气，部落通常如何御寒？他们找不到路哦，看不到路啊，会迷路。生火是许多部落族人取暖的优先选择。在宜兰大同乡四季部落，从去年底开始正在搭建传统烤火屋，也请来80岁耆老指导，以就地取材方式砍竹伐木盖屋，减少钢筋混凝土等材料，传承传统的低碳建筑工法，目前已完成近90%进度。用最传统的，当然也会用到比较现代的，但是很少了。对对，像铁线什么部分的也是很少在用到，那尽量就是把它用最传统的。地方的话就我们就用烤火，跟农还有以前我们住那个阿公祖母的那个背小米那个。冷冷的天，大伙通常会在一起烤火交流，而许多老人家的智慧和部落历史也就从烤火房传承给下一代。原视新闻喜顾已故台中和平宜兰大同。